啊，刚刚讲过饱和，就是如果你装满了，我最多能够装二十克，我就装了二十克，装到满了，不能够再多了。那么这样叫做所谓的饱和溶液。那么这个浓度叫做所谓的饱和浓度，饱和浓度，饱和浓度。所以就是饱和的意思，装满就叫饱和，那没装满就是什么？未饱和，还没有饱和，还可以继续装，还可以继续装啊。所以当然正常情况下，如果是同样的温度压力，当然是饱和溶液的浓度比未饱和溶液的浓度来的大，因为它装的最多嘛，装的最多，所以呢叫做饱和溶液跟未饱和溶液。然后呢，当我们达到饱和的时候，它其实是一个动态的平衡。我们有一种方法可以知道我这个溶液是不是已经饱和了，就是比如说糖水，外面加糖，拉来，加糖，拉来，拉到最后底下都还会有糖，没有办法溶解的时候，就表示它已经饱和了。那么这个时候其实是有两个动作在进行，一个是糖会溶解到水里面去，一个是水里面的糖会沉淀出来。那我达到饱和的时候，是溶解跟沉淀达到平衡，意思是说溶解跟沉淀一样快，一样快啊！每秒钟有500个糖溶解掉，每一秒钟有500个糖沉淀出来，所以沉淀跟溶解溶解跟沉淀一样快，所以外表上看不出任何变化，但是实际上仍然在继续进行中。所以这里跟你讲一个溶解平衡，那个时候溶解跟沉淀都还在进行，但是外观上看不出变化。我已经饱和了，你再往里面加糖也不会溶解，浓度也不会增加，甜度也不会增加，如果有颜色，颜色也不会变深，就这个意思。那么刚才讲过什么因素会影响溶解度，就是温度跟压力。基本上固体来讲，通常是温度比较高，压力比较小，那么溶解度比较大。同学可以理解一下，通常温度跟压力的作用是相反的，如果要温度高，那么就是压力要小，如果温度要低，就压力要大。所以呢，固体是温度如果高，压力如果小，溶解度大。生活经验里面就有啊，热热的水比较会溶啊，什么之类的还有一个气体就颠倒，固态跟气态基本上颠倒，气体要温度要低，压力要大，溶的要多。喝过汽水的人都知道，汽水要冰的才有气啊，你把它煮开就没有气了，就没有变糖水了，气都跑光了。所以呢，高温的时候气溶解度小，所以呢，有温度要低，压力要大，溶解度会比较高，就气体是这样。请你把这件事情记好，固体要怎么样溶得多，气体要怎么样溶得多，请你把它记好，请你记住。好，有一些例外，很少人考，很少人考，但是有人偶尔会有人考。刚才讲固体是温度高溶得多，但是不一定，像我们这个氢氧化钙，你看看零度的时候溶0.189，50度的时候只溶0.128，反而高温溶的比较怎样少一点啊，例外，例外。但是这个你要记住就好了，氢氧化钙是例外，考的人不多，可是你还是要记得。那有些东西的变化比较少，比如说你看那盐巴，零度的时候35.6，50度也只到36.7，好像增加也没有增加多少嘛，影响比较少。但像消解溶解很多啊，零的时候13.5，五的时候是85.2，就影响就很大。所以这只是一个每一个东西的性质不同，结果不同，你就看一下，知道就可以了。那那个例外的东西呢？那个例外的东西就把它记一下。氢氧化钙是一个例外，固体的时候温度高，反而溶的比较少。那以上就是跟各位讲，怎么样算浓度，公式要会背，了解一下溶解度的意思，了解一下影响到溶解度的因素，把它记住就可以了，可以吗？OK。